孙思邈阿氏穴的探讨。他这里痛，我几乎可以确定他的阿氏穴应该在这里，这里一定可以找到我要的痛点，有没有？痛点就是阿氏穴嘛。那我说压痛点，也就是阿氏穴，不一定只在一处哦，也可能是多处的哦，有没有可能？所以要不然我就否定了所有的中医了，只有原始点的位置才可以出现阿氏穴。那以前的人如果没有找到我的，表示他们就找不到阿氏穴，这样就有一点武断。所以可见它一定是多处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也要证实应该是多处的，我们来找找看，这里一定有阿氏穴，那我在别的原始点是不是能够找到同样也有阿氏穴的作用啊，也有效果，我们当场来实验看看好不好？好，那这一点痛不痛？这一点痛了啊，这一点呢也有一点啊，也有啊，这一点也比较痛吗？还是这一点不会？这个不是很痛哦。你看，那这个就是最明显的，我用同样力道，那表现出最痛的那个就是我们的说的阿氏穴嘛，对吧？所以我的那个力道很轻，你看我是手这样放下来，有没有？哦，这样就揉了。好，那这一点就是它最痛的点。那最痛的点要揉几多久？九秒钟，有没有效就知道。我已经揉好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证实，这个就是阿氏穴。好，如果这个是阿氏穴，那我揉这一个有没有效？它对它的手腕，为什么会有效？我们先不用讲，由他来讲好不好？看他现在他的手腕感觉怎么样？哎呀，真的好。你跟大家讲，不用，真的松了很多。原来我今天一坐的这个自己在这个地方有点痛。现在做完，确定了哈？还是有痛，但是有改善。好，他讲得非常好。他说还是有痛，但有改善。这个他讲得很明确哦，那表示有改善，但没有效果，还有，但不没有完全让他解决。那这个就是阿氏穴，你看我只有花多久的时间？九秒钟，我九秒就让他有改善，那这个是不是大开关？是，这个就是孙思邈的阿氏穴。如果我揉得更久一点，好，然后再加上温敷，我相信它的效果怎么样？绝对更好。这样你们已经了解了哈。好，我还要做一个实验，如果这里有阿氏穴，你们也看到了，对不对？如果我在这里又找到阿氏穴，那是不是多处了？对不对？好，我再来，你叉腰，这一点痛不痛？不会。好，这一点痛哦，这一点就痛了。好，这个就比较明确。大家看他的脸，他虽然没有阿，但是眼睛已经闭起来，不敢看我了。这一点呢？痛。也是痛。好。两点都在痛了。好，我们再找看看这一点呢，这一点也痛啊，三点了啊、哦，好痛好痛！你看这一点很明显的，它表现的，你看那个脸哦，就知道了哈、哦，那个强烈度，这里应该是最痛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在这最痛的这两哦，有稍三点帮他解决，到下面就比较不会了，是吧？也是痛，这里也是痛，哦、也是痛。好，这个可能好几年。这里你已经好几年了，这个地方痛。对，那不管他几年，我认为都有效。好，那来回两三次应该也差不多揉完了。好、哦，即便他有三点，好、哦，每一个点九秒，也只不过二十七秒，超半分钟。那我现在帮他舒缓一下。好，你现在哦再转转看，然后跟各位讲，现在又是什么感觉？松了很多，确实有效。那现在松了很多，还有痛吗？还是有痛。那现在差不多好几层？好了五层吧，大概。那第一次揉差不多好几层？第一次揉是大概好了两层。如果这样说，第一次揉好两层，有稍微松，我现在再帮他做，他又好了怎么样？好，增加到五层，后面又多了三层，对不对？那这样说来，哪一个开关最有效对他的手腕？手肘。那我现在做给你们看的就是代表什么？
原来阿是穴同样一个手腕痛，它在身体上竟然有多处的阿是穴会同时出现，有没有？因为压痛点的影响力会随距离而递减，直至消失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因为你看，我按肩部延迟点，我为什么知道有效？因为它可以怎么样改善这一段？那这一段里面有包括肘部延迟点，有没有包括？有，确定有。那这里被它影响到了，好，这里会不会影响到它的手腕？会不会？又会，所以它手腕也改善了。道理就是这样。但是如果距离越远的时候，我揉到枕骨下缘，那这样会不会有效？我认为又要跑到脊椎，又要跑到肩部，然后再跑到手肘，哇，就要好几个开关，可能已经怎么样，远水救不了近火。那代表怎么样？你即便它是多处的压痛点在多处，但你最有效的一定要选择距离患处怎么样最近。好，那最近的最有效，因为一路研究下来，我就确定原来阿是穴它可以在多处出现，但你不一定是找到最近的哦，我只能这样讲，但不是最近还是多少会有效，还是比我们的针刺穴位，传统的针刺穴位还是要有效。我这样讲你们了解了？了解。那所以为什么原始点可以发展到治疗还有诊断呢？因为它距离患处最近。你们不信你们看，这一段到这一段它的开关在哪里？就在上面。你看手指头它开关在哪里？就在这里。那如果你这里有问题，最近的在哪里？刚好就是背部，它是串通的，对不对？那难怪它那么快，道理就在这里。所以这样我们就可以做一个结论了，为什么它是一个位置，但可以发展到变成一个医学，所以有狭义跟广义的说法了。